家好，我是林志勋，我今天要来教大家说闽南语。有关甲关，有户甲户，有关甲关，有户甲户，意思就是说一个人走到哪里，吃到哪里都很有福气。有关甲关，有户甲户，你们都学会了吗？欢迎大家一起来跟我学闽南语，谢谢大家。